抽象艺术的探索不仅在形式，更是美学和意识的扩张。如何以抽象语汇回应当今现实，一直是薛宝霞的艺术课题。作为一位创作者，由历史中学习，在当下接应现实，更在想象中望向未来。时间流并非单向，而总是穿梭于多个节点，这样的情境也是薛宝霞创作时的状态。他对抽象的艺术探索不仅只在形式与构成的选择间停留，与画面穿梭的书法式墨线，同浮世绘般的饱和油彩线色交融，以颜料光泽和温感线与面所交织出的意象维度内，是可见与不可见的时空景深，是东方与西方韵味的层次组构，更是美学和意识空间的逐渐扩张，如露亦如电。各展呈现薛宝霞近三年间抽象绘画新作，延续她自2004年开始与文本的钻研解构，即对抽象于当代艺术中前进位置的思索，自射光的渐进映出带有温度的触觉，由简至繁的层叠线条，将知觉中实质空间和运动空间的律动展延具现，在颜色和结构的段落篇章间，连接观者神经元感知系统的认知描述，呈现感性的阅读导向。时邦新闻记者赖一荣台北采访报道。